指日月光的污染事件，检方在昨天晚上再度提讯日月光 K7 厂厂长苏炳社，但是因为他的供词避重就轻，也因此遭到了还押。日月光 K7 厂的厂长苏炳硕在这个月13号遭到检方的传唤，但是因为他对很多案情是交代不清，也因此被检方法官裁定收押禁见。昨天晚上检方再度对他提讯，并且根据搜索到的证物和他进行比对，但是苏炳硕一样没有声口，供词还是避重就轻，也因此在昨天晚上遭到了还押。夜里头的两个最新消息带你关心。